一输输到头，富贵不用愁；二输输到头，无病又无忧；三输输到头，多子又多寿；再输输到尾，举案又齐眉；二输输到尾，比翼共双飞；三输输到尾，永结同心配；有头又有尾，此生共富贵。月儿啊，今日你就要出阁了，祖母舍不得啊。祖母，孙女会经常回来看你的。好，祖母会在家里等着你。母亲，这过两天不是还要回门吗？月儿和太子殿下都会回来看您的。月儿啊，大婚以后可就是大人了，皇宫里虽说是帝后都疼爱着你，但万事还是要好好拿捏个分寸。太子妃万众瞩目，此后南宫府及将军府这两府都得你庇护，鲜花着锦，烈火烹油，多少双眼睛盯着你，万事多和太子殿下商量。祖母放心，月儿都记在心上了。月儿，此后虽为皇家媳，但无论如何也别委屈了自己，你身后还有整个南宫府和将军府做后盾呢。娘亲放心，女儿不会让自己吃亏的。夫人，刚二门上传来消息说，太子迎亲的队伍马上就要到了，该做好准备了。